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白丁啊。今天会来做一个草图练习，然后后面会看时间，然后再继续更新下面的。对，然后呢，草图练习就很简单，跟蛙泳那边的方法一样。我已经打开好网页了，上面 Google 上面搜索 Solibri Sketch Exercise。那我们画第一个，我们画哪一个好了？真的，这里比较多嘞。哎，反正就。我们直接就画草图吧，实体那个我们后面再画，开始画一些实体，但是不会画这么工程的一个东西，会直接画相对来讲比较外观的东西啊，好吧？那我们就拉低看来一个复杂一点的吧，好吧？像这种我觉得你们画也没什么意思，是吧？你们这个可以自己练习吧，我就不画这个了。干脆我找一个比较那个吧，行吧，就这个吧，好吧？那我可能需要就不断来回切换，这一点会比较烦一点的，没问题吧？然后这样子，那我们看到，我们先打开一下草图吧。好，草图以后，我们直接在一个顶视图上面开始。开始以后，那它的正中心点，我们设定我鼠标这个地方吧，好吧？是这样子。那这里，26、52，我们先画一个正中的26，26，好吧？左右这边和这边的，没问题吧？好的，那一个先画一个。圆形工具，来这边也再画一个。刚刚就是我是看我记的数字哦，当然你们可以看自己记的。那这里第一个26，然后这样子，这个可以先画吗？可以，没问题，只要你不把它绝对定义了，它都是可以移动的。52对吧？就是外面的52、26对吧？我顺便把这边给画了。然后这边呢是那个10对吧？是大二。然后这边的话，整个圆的话是那个42R 半径，对吧？那也就是说，我们就画一个大一点的一个圆。对，哎，前面那个我又忘了，真的记性不太好。那你看到这里42，对吧？不是两，哎，sorry，应该是半径，不是直，不是全径。那我先把它删掉一下，这边点一下这里，功能没点上。这里再加这个，不行吗？奇怪，没事，好吧。哦，对了，没切开，懂了，没有切开，要把它切开才可以。那我们先放一边去吧。这里我们先把那个环形阵列给画了吧，可以吧？一样，直接就是这样子，借助它这个端点，那么我们画一下。然后这个是10，然后偏移的那个有没有写啊？哦，这里是60 dial，这里是40，看得有点累。哦，没事，我们等。哦，这里反正就，我们先看一下那个。哦，它下面这里有这个。那我们，egg host 1234567八。哦，八个洞，然后分别是十，可以。然后这里，这里是十。然后呢，就环形阵列一下。哦，这样子。然后这里不是十，不是四个，我们八个。然后呢，这个地方我们选择这里，OK。哎，不好意思，奇怪，再来一遍。先选上这个圆，对，然后呢，选上这个圆，然后再选上八个，OK。然后这边也画完了，那我们回来过来，这边这边一个是16，16，还有一个36，16，36，然后两边的一个距离80，好吧？16、36，两边距离80啊，再来一个，反正通常就这样子画，16、36，对吧？那这边两个也画完了，80，然后你看到我们这两个刚刚一起同时画，它也会一起，所以说你怎么画非常的重要，这样子，然后再下来的时候就是一个。42R 这样子是吧？96R 好的，那就差的就是外面的这个弧，但是这里它没有给我显示说这个到这里这个距离，难道是哦六十？60, 难道是这里？因为这个图看的不是很清哎，这是60吗？60大了，它指的是这个外围是吧？哦，好吧，可以，应该是这样。for a，然后这个圆对，然后我先这样子画一下吧，然后 for construction 点一下，哎，对你看到，然后呢这个圆我们把它改一下，哎，
这样子，这样子吗？然后我们再这样子，哎，叠叠掉，把刚刚那个叠掉，对，那这样子其实算是完成了一个26，但是跟它图不是太对耶，难道是60也不像啊？这么看42吗？难道这里我真的找不到那个数，我是不是眼花了怎么样？试一下42吧，目测看起来比较像啊。好吧，42，好的好的，那就是说这里跟这里，然后这里那中线，它中线的话，哦，中这里跟中线偏移40，好的，那我们还需要一个这个地方，对，我们还需要这样子，分中线，然后分中线以后，我们这个地方跟这个地方，对，需要40。嗯，我要哪里打？我要哪里打错了？对，40 ，OK， 然后打勾。80 40，那这边呢有没有说什么距离啊？好，这个中心跟这个中心85，啊，那些弧面的我们最后再画啊，先把这些基础的我们先给那个85，好，它的距离搞定了，然后现在差的就是那个这个中心点它是怎么定位的呢？我们需要来看一看，好像没找到它怎么定位的，它也没讲了这里。嗯，85，对啊，这里都有了，这个真的有点奇怪嘞。哦，垂直的，那如果这么说的话，右面没有数字的话，那就很这两个，这个两个点对吧？我让它垂直，哎，可以了，没问题。然后这一个也是，我们这里也是一样，让他们这里黄金阵列其实也 OK 了，反正就可以，然后就差好，那剩下我们就剩弧线了。那我们开始来弧形工具，来下面123，对吧？123，可以 ，OK， 那就这样子。第一条，哎，我们随便画个位置就可以了。然后再来一条，哎，你看，对，没有贴近嘛？对，那这时候没有 B 型怎么办？很简单，我们这时候这样子一个。哎，好像不太行，等一下，哎，可能要挪到一个相对比较接近的一个地方，也不行，我在找那个什么相切按钮，对，找到了，哎，看到，哦，原来是要整根线选相切，哎，你看到这里就相切，然后这里是这样子，也是要一个相切 tangent 对吧？ tangent 以后我们一样，这里也是一样，这样子一个 tangent， 哎，你看到两个拉起来，多余的怎么办？我们先把它剪掉吧，可以吧？多余的剪掉先，哎，等一下，哎，一个两，哎，我放大一下啊，再拉大一点，哎，可以，哎，你看了，这样两个 tangent 的线，那我们就画了一根，第二根也是一样，我们回家看一下，好，两边也是，我们一样，那个先把 ESC 把所有的一个选择都给取消，然后再选一个 tangent， 好的，好像不是很够，我们直接拉吧，还是？可以吗？哎，他选了这个点，那不用，我们只要 tangent 就可以了。然后在这个也是一样，我们就要选上这个，然后再 tangent 就好了。1 2，对 ，tangent， 哎，看到 OK 了，就这样子。然后再下来，我们需要做什么了？对，哦啊，下面这个也是有这个属性啊，看来刚刚是我的错了。哎，对的，好了。OK， 这样子好，分别就一个 tangent 再加一个，就线跟圈是同一个，就是说，重叠的一个属性啊，两个这样子的定义属性，然后再回来，下面是42 R， 这一边是96 R， 那我们就那个呗，42 R， 然后呢，这个是多少了？96。哎，你看到其实这样子是不是画的差不多了？对，然后再下来呢，我们就再画一个 arc 吧，一个接近是一个半圆形了吧？好吧，我们直接画一个半圆吧。然后这里是应该是60的，这次应该没错了，一个 arc， 然后或者有你们有哪一个草图想画的，也可以发个邮件给我啊。有时候对，然后就这样子，哎，怎么回事？电脑卡了。OK， 再来一遍吧。直接画个圆了吧，然后呢就那个60，哎呦，这有时候
Sony Vegas 它的那个选择就是很麻烦，就没那么顺手，它用起来就是。好，这里我们就需要一条直线了，这两条直线对吧？这两条肯定是直的吧？然后受试者们我们就完成了，就差的就是那个最后的两个直线，对吧？哎呀，又是这样子，哎，这个直线我不要，两根对吧？然后再第二根，哎呀，怎么回事？删掉，再来一遍。对，反正不行的，删掉，再来一遍，从左边做到数为止，就后来这个步骤就会重复的很少了，因为对 tangent， 然后我们这边呢，这个再往这边挪啊，不要超过它，因为我们是要相贴，对吧？因为我们是想让它那个相切嘛，所以说尽量放在差不多位置，让它自己去贴近啊，因为电脑摸的没那么聪明，通常是这样子。好的，这边也是，然后这边也是往外拉一下，在这边再来一个。哎，点一下啊，两根线，哎 ，tension 对，然后呢，对，多一个线选上，这边也是，然后这边也是 ，last， 最后一个 ，OK， 然后我们试一下出去这个啊 ，sketch， 点一下出去，哎，你看到对，完成了，这样子就是一个草图了啊，是不是很简单？对的。好的，那个这一次的话可能有点小失误啊，这样子，那个有什么问题下面留言给我，或者可以加我微信啊，扫视频左上方的那个二维码，对，好的，那一个就谢谢大家了。